这是我画的。你画的？嗯。在做什么？小笔。天高云，天高气，天高气咋？你要把它用到多短？没有钱买，就它这样写。抬头仰望天空，不知世界有多大，无数梦幻等着我去实现。我要去看看那街道上的繁华与心酸，我要飞翔，在未知的世界里寻找一片属于我的海洋。待会我告诉你一个漂亮的地方。所以你觉得你家很漂亮？即使我的家乡不漂亮，但是我生在这里，它都是漂亮的。看到了，看到我家了。你家在哪？